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近期早晚温差加大，容易受凉，各种炎症和细菌感染就有了可乘之机。而我们的咽喉把守着呼吸道的第一道关卡，更容易出现问题。办公室一位老清嗓的同事感叹，今年开春嗓子就没有好过，即便没有受寒着凉，嗓子也不仅仅发堵，还又干又刺又痒，就像几百只蚂蚁在爬，不咳憋得难受，一咳停不下来。根据2023国民咽喉健康白皮书的发布显示，87%的受访者被咽喉问题困扰，即便是轻度不适人群，每个月都会出现1次左右的咽喉不适。尤其是现在空气干燥，漂浮着大量的灰尘、粉尘，口罩都挡不住，经常觉得喉咙痒，有异物感，鼻子经常堵着不舒服，胸闷得慌，喘不过气来。大人尚且如此，就别提抵抗力弱小的老人和小孩了，稍不注意就着凉感冒，每次看到他们咳得撕心裂肺的，别提有多心疼。我想起小时候，每当家里人咳嗽，我奶奶都会煮这一个金桔润喉汤，酸酸甜甜润润的，喝完之后立马就觉得嗓子舒服多了，也清亮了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几个金桔，金桔是橘子中的一种水果，不仅果肉可以食用，这种水果美味酸甜口可，营养丰富，有着很好的功效和效果，可以补充身体必需的各种维生素和碳水化合物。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化痰止咳，金桔有化痰止咳的功效，可以助于调节气血，缓解抑郁的效果，对预防哮喘以及支气管炎有一定的益处。第二，维护心血管功能，金桔富含维生素 P， 可以帮助心血管系统的正常运作，保持心血管系统的健康，增强血管弹性。而且金桔中富含的维生素 C 对血管预防具有非常大的帮助。金桔中的维生素 P 和类胡萝卜素能够软化血管，增强血管弹性，从而预防动脉硬化等心血管疾病。第三，美容养颜，金桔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 和维生素 C 等抗氧化物质，能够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延缓衰老，减少皱纹，改善皮肤质地。因此经常食用金桔能够美容养颜，使皮肤更加光滑细腻。第四，可以促进消化，金桔是一种食疗水果，金桔中富含大量的水分，水里的一些营养元素对身体有着很好的消化好处，不但可以促进消化，而且还可以起到开胃的效果。金桔洗干净切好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根白萝卜。白萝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化痰止咳，对咽喉部有杰出的湿润和物理抑制效果，有利于部分炎症治好，并能免除部分痒感，然后阻断咳嗽反射。第二，可以降血脂，白萝卜旁边的多种微量元素可以诱导人体发生干扰素，长期的吃可以使血脂渐渐的下降，改进高血脂的症状。同时还可以软化血管和安稳血压，防止呈现血压持续性的升高，辅助防备冠心病的发生。第三，促进消化，白萝卜的根茎部位有淀粉酶，其间含有多种消化酵素，进入肠道之后可以促进脂肪以及淀粉被分化，一同也能够促进食物被分化，加快肠胃活动，还可以起到按耐胃酸分泌过多的效果。第四，对瘦身也有协助，高膳食纤维饮食对操控体重十分有利。白萝卜含有的膳食纤维有助于瘦身，萝卜的热量也很低，并且高水分和膳食纤维含量有助于让人有饱腹感，因而能够成为瘦身饮食的弥补。第五，可以促进肝脏的健康，萝卜可以协助肝脏扫除毒素，对肝脏是有优点的。萝卜含有高浓度的芥子油苷，有助于促进肝脏健康。此外，
萝卜中发现一种生活活性化学品，还能够有用辅助非酒精性脂肪肝。白萝卜只需要半个，不用去皮，切成片，切好的萝卜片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肺止咳，对于肺热咳嗽、痰多咳嗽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，可以起到润肺的作用，帮助缓解咳嗽。第二，清热解毒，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对于热病引起的口渴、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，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帮助降低体温。第三，润肠通便，雪梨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，对于便秘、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纤维素和果胶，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帮助改善肠道功能。第四，养阴生津，雪梨具有养阴生津的功效，对于口干舌燥、咽喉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糖分，可以起到养阴生津的作用，帮助改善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。第五，消食化滞，雪梨具有消食化滞的功效，对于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酶类物质，可以起到促进消化的作用，帮助改善消化功能。雪梨洗干净之后切成片，切好的雪梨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红枣，红枣有益补气，根据中医理论，红枣具有补气益血、健脾养胃、安神定志的功效。对于贫血、虚弱、疲劳的人群，红枣可以起到很好的养血补气的作用，帮助增强身体免疫力，减少疾病的发生。红枣还有助于缓解压力，现代人的压力很大，经常处于亚健康状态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红枣可以作为一种很好的食疗品，它可以帮助缓解紧张情绪，提高神经系统功能，促进睡眠，让人恢复精神状态。红枣清洗干净，然后去掉这个红枣核，把这个红枣肉剪下来。接下来把这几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然后把它盛入碗里，趁热的时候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